会儿把耳机戴一下，然后对着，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对着这个耳麦跟我说。有不舒服的小朋友要不舒服，对着这个耳麦叫阿姨啊。城市可能都人比较多嘛，然后都比较扎堆，然后这边也是换一个新的视角去观察一下密云，因为我们本身就是他爸爸就是密云人，然后我们也没有坐过这个飞机，然后想来体验一下，挺好的。因为之前就是没有这种俯瞰的视角，都是属于仰视，然后没有在天空中去看那个密云水库。之前我们是在密云水库周边看过那个大坝的景色，也是很好的。我们华彬主用的机型就是505，它的优势呢就是开关车特别快，一键启动啊，然后让乘客的体验的时间会更多一些。其实直升机它的飞行操纵量是很小的，它不像大家感受的像飞机这么大，它应该需要很大的力气、很大的操作量去操作它。价格这块我们从398到1980元不等，飞行时间是5到25分钟左右。对这个年龄是没有限制的，但是来到机场做乘机观光体验的话，需要携带身份证。知道视频，有趣有料的新闻短视频。